洗衣机现在维修好了，正转、反转、脱水，全部功能正常了。把好的方法分享大家。大家好，我是家电维修小杨。开始维修台洗衣机，客户说这个洗衣机有时候可以转，有时候不可以转。现在先了解一下，按下开机，把它的水位调到最低。现在的水量调到最低，按下启动。它现在提示故障，叫12，不确定什么问题。12，关了，打开，按下启动。它一开始它就出了故障了，叫12，把洗衣机关了，把电拔掉，开始把它拆开，了解一下12是哪个地方有问题了。后面有2个螺丝，把它拆出来，检查下门开关，还有线路。旁边这个位置还有2个螺丝的，你要把它拆出来。先把这个盖子先取下来。把旁边的螺丝拆出来了，这里往上面提，把后面把它拆出来。打开了以后，看一下门开关，门开关负责通和断。先把门开关拆出来，万用表打到风鸣档来测试一下。门开关负责通和断，现在的门是合起来，往下按，门是合起来了，一打开门就打开了。看一下万用表，现在就用根铁线把门的2条线把它连起来。门开关的作用就是负责通和断，现在只是先测试，把电插上。现在只是先测试，按下开机。刚刚开始它的显示12，现在按启动。现在里面有转动，没有显示12。这个地方现在也有响声出来了，按下暂停，关机，开机，放到脱水这个位置。这里写的11，按下启动。现在提示13。按下关机，把电拔掉。这个位置是个撞筒开关，它的作用是负责通和断。先把2根线剪了，在下面把它接在一起。这2条线是撞筒开关的，这2条线是门开关。现在只是先测试，把电插上，按下开机。这里放到脱水这个位置。启动，测试它的脱水。现在这台机是可以启动，又可以脱水了。马达是有转动的。按下暂停，关机，把电拔掉，用砂纸给它打磨下。
这个地方它是2个触点的，让它的触点接触的很好就可以了。这条线只是用来测试的，把它解开。维修的方法有2种，第一种，把门开关给它加工一下就可以了；第二种，把门开关还有桶状开关给它换了就可以了。现在开始给它全部还原上去。这个线路在里面给它接好。这个桶状开关也负责通和断。当脱水的时候，如果是外筒晃动比较大的，就会碰到这个开关的。这个叫撞筒开关，就是刚刚的位置。把门开关加工好，撞筒开关加工好，开始给它全部还原，给它测试一下。在还原的过程中，发现进水这个地方很脏了，它的进水很慢，也容易出故障的。现在把进水的这个位置，把这些泥土给它全部清理干净。全部还原好了，开始给它试下机，按下开始。把这个水量调到最低，这个灯在最底下，启动。进水的速度现在快了很多。现在它的正转、反转是正常的。暂停，关机，开机，放到脱水这个位置。现在在脱水的位置，启动，开始排水了。洗衣机现在维修好了，正转、反转、脱水全部功能正常了。把好的方法分享大家。好的，谢谢大家的观看。喜欢我视频的朋友点下关注和转发，谢谢大家。